这那个窗户出来是那个一个嘛，这个那个。哇，这土不太干的。不合适，肯定的，完这么这个完你这里呗。在这门子出来这么有，像我们的那个那些法拉有没有？法拉有是这门子，我们那里这门子下来的，你听啊。我们小卧室里边啊，哎，小卧室里边啊，锅炉嘛、热水嘛，或者你们心儿嘛，那干活起来呗啊，咱们的东西嘛还拿来了呗，拿来了这个布式的嘛，或者外式的嘛，这嘛是这个在这个人家的家属嘛会呀不高兴嘛，这么的下来的了。哦，这那个下来这人家挖出来的呗。挖出来，下来直接找出来的嘛。哦，找出来了的，这都是跟前是村上去的呗。这下来这么叫爬这里呗，这里内里挂这里呗，这里挂这里呗，挂还是这里，这么叫爬是这里就那个了，啊里剪这里，那么叫这下来树这里呗，就这么叫挂还是。这个纸上画一个嘛，这个布上画一个嘛，这个怕那能叫树里边。这么是跟前有少，咱这个跟前了拿来了呗，也村上去的呗，人家了。这还是真的。这也是。后来这还没。哦，这直接没丢的呗那个。我们就这看问的。温水流的，外马上是咋点吃的？哎，这个我们那里这么的有没有？平常人家在庙上的嘛，死了的嘛，都是还有投资这么的拿来啥的，1块钱给这个，家里不方便就是。家里不方便，1块这个呗。叫这个还问这么清楚？这东西哈土里没给。反正家里没丢的呗。没有一挂嘛，以前一挂手给，后来手给嘛拆了，我们怎么有的？人家挂三十，我们家出来这里呗。好了还说在家里好了还这里呗，在你那里都是啥地方好？这直接心这里边跑了在，这个是哪说文说这个不是这课本呗，你说都是这个是哪说文里边，这个是哪这个话就是话就来就是来，这人家能在书里边，说话是在他这个说这人家这个以前那是操在别人回里边，分还是还那个是的这，你说冲出来还说那个是的，这那个是的。主要啥没看着，发了其实。这啥也看这里边呢？这个反正家里啥不问到，那啥看这个。这两天我们这个就怎么？那么就你们这个你们知道啥？就怎么了？这好多这个我们这个哥哥似的，哥哥就孙子干孙子，这个怎么了？别这下来了。这里这就是这日这么叫阿姨就是这娃娃这么叫布置的，这娃娃吃单着的，丫头个是的。丫头是的。日这怎么叫就是这里边丫头的名字，这怎么不这吃？这么就是这么多。这个还开始写作，那么这个时间是他爬了边我们家里，他这在，可那个时候出门见着吃这关切比这吃这，不会的多的那就是。这两天再回了。啥叫你说？搜出那个库鲁斯，都是现在关键卫生的一个。好，在家里啥有水好嘞，这搜出去好。这那个豆子一下这。豆子那也打折，外那也打折。但是这个瓶子打折成这的。贵啊，搁家里是那个是了。纸袋那也打折，打折。切多那也打折呗。以前只是爬溜上。这下把东西这切都是好点。我跟我娘说着这个。这一样。门上才给嘛成这里这，贵是呗，这贵单着吃。啥哈个，这啥事情还不知道呗？这今还个看久了，这还那个。发那知道的呗。啥你咋比不？这初中他这个图啥没啥，怎么就还留着的？这个人啊，你图嘛哈子，这哈那哈子那里看起这呗，啥这外科这里边，黑外科这里边，你知道不？知道这个。这那个是呢，这。晓得这个啥呀？看这个。这个那个还看这里边。好了，帮你搞弄一个。主要点开，估计点开哪里边？哪里的？哪里边？这个发了这个阿姨发了是了没有？这个人家里平时这个灯盏装的小点点这么有没有？这么这像上那粮食些还给呗？生豆呗那个。采购钱给呗？这个哪里看的组织上？天天是这么的。我们家呀，那都是在他那里组织的。他两个人组织的。他比较呀，一个吃了点咱这。那个话那是买2个人组织。人家都知道还那个这么的。问着呗。问着人没。我们那我们家呀，里都是在那个嘛，你看的是在那个。那你放这里放还是呀？
对。俺也就是那个路啊，那个干多，哦，那个嘛，你看见那个老人哈进去了。那个嘛，你靠近看，我还有这里在。这个华南的不干了，干二十了都。我们这俺们这个说的，他好像就跟着。啊，我们可以。平时家里蹲点这么好嘞，家里蹲着。就啊嘛。反正就你是们就这么着说，你们就讲这个是啥？啊，我们就上上的粮食些好的准备，你们说你中国人，等采购准备，这好了好吃。今天点这么是。这咱不就觉得好了好几万是。哦。我跟人家说的啦，你给家里东西，人家那土给你啊，我了，人家的土些个玩意儿很大的呗。他的你的家里的帮口的啥东西的，你的东西就少吧？要么让那个啥呀，这么日也看起光看这个呢，要么一股说看这个位置嘛，不行，这是一股说一个，看这是在那个这之前说是。个人手里呀，那么在这说这里边说还是都在那么在在这里边呢，人看还是那个是，俺俩是这样的。哦，那你们结婚的时候这个日子前还谁好走的？啊。结婚的时候，大发呀，出媳妇儿时，日子看着啥？那个营养看着嘛发了看着。那个这个怎么口给的？营养给的。营养，这你们就好了营养是的，我们不么子。哦，那不么子看着嘛？好嘞，是我这他们那边有个小伙子叫你们带小伙子，你们看着。哦，你们的这个是新儿狗了，在这个一般的你们这那个啥也发了有没有？发了没有？这一个没有。这个也不是。哦，就是这个哦。啊，你们。哦，日子开始不么子哈清了。哦，那人是是。人是啥那个还看。不么子来这发了没去着？没去吃。哦。那这个他真还是在这个狼也有，在这么着在这么人是还是在可日子这个么看这，个怎么两个月了？不么子看着。不么子那个韩国那个你们知道的吧？不么子那个。不知道吗？不知道嘛，那个准菜。啊，这就那干么了？准菜呀，那个，俺俩这边那个卫生那个，不么子那个这个。不么子这啥个？不么子还这啥称那是专门这个哈。哦。以前是俺吃。你们。这个2个月吃完1个月。你们庄子上有的？我们庄子没有啊。我们庄子那面那个老汉那个人还是人，那个年14岁。妈不开这个给你。好了，我们就这个也是。那个用喝水了。我喝水。我这就做个面吃的。